这个男孩天天玩手机，后妈很是无奈，就照着他的肚子捅了一刀。男孩拿着手机躲进了阳台的洗衣机里，立刻报了警。可接线员刚一接通便挂断了电话。原来他们认为这只是孩子的恶作剧。细心的组长和男孩沟通了几句，发现对方呼吸微弱，他立马启动了红色预警，派出警察赶往现场。此时的房间里，妈妈正拿着刀四处寻找儿子的身影。男孩的血越流越多，顺着排水管流向了下水道。女警让他用力捂住伤口，并提供详细地址。男孩说自己在洗衣机里，阳台上白色的那个洗衣机全久没办法，只能换了个问法。平时你透过窗外都能看到些什么呢？男孩说外面都是些红色砖房。女警赶忙让同事搜索信号附近的红砖楼，果然找到了名叫多福小区的地方。此时外面的女人拿起电话，神色慌张地打给一个男人，说孩子跑了。很快警察便到达了现场，但小区楼房众多，挨户寻找根本不是办法。几人来到物业的保安亭寻找线索，邻居们说